第四题，若零度小于等于西塔，小于360度，已知上西塔大于等于二分之一，求角西塔的范围。那么由题目告诉我们呢，上西塔的值。那么就说呢，上西塔题目说呢，大于等于二分之一。那么二分之一呢是大于零，上西塔呢大于零，而且呢在360度里面，所以呢我们就得知西塔呢会在第一象限。或者呢是第二象限。那么因此呢，我们在坐标平面上就来画一个直角坐标，我们来找呢第一跟第二象限呢 sin 啊大于等于二分之一的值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来看 sin 呢等于二分之一的时候，在第一象限，所以呢这里，那么如果这个值呢是 sin 西塔啊，它等于呢二分之一的时候，我们来看呢这一个角度，那么这个西塔的角度呢，我们得知，那么它呢就会等于30度。那接着呢，我们在第二象限来看，那么第二象限一样呢，我们来找一个 sin 的值呢是等于二分之一，所以这个呢我们把它叫做 sin y 啊 ，sin y 的值呢等于二分之一的时候，那我们知道呢，从起始边啊 s 走了正方向，那么一直到了第二象限，那么这个角度呢叫做 y 角，我们得知呢 y 角那么就等于呢是150度，那意思也就是说呢。当 sin 比二分之一大的时候，也就是说呢，从30度那么一直到150度的这个范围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求得西塔呢就会大于啊等于30度，小于等于呢150度的范围。所以题目呢要来求角西塔的范围，我们计算求得角西塔的范围呢是30度，小于等于西塔，小于等于呢150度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答案。